清河站不同，八达岭长城站的大部分空间在地下。现在八达岭长城站也成为景区的一个热门景点，看点之一就是它的深度。从高铁轨道到地面的高度是62米，这条亚洲最长的扶梯长度达到84米，相当于20多层楼的高度。我们做了这个一梯提升84米长的这个大扶梯，虽然造价增加了很多，但是减少了这个大大减少了这个上下扶梯的这个安全事故发生的概率，而且给这个人民群众坐扶梯的这个便捷度提升很多。我们调研了国内的电梯事故，90%的恶性事故都是发生在电梯上下扶梯的时候。那么为什么高铁要建在这么深的地方呢？这还要从110多年前说起。1905年之前，我国尚没有一条国人独立主持设计、建造、运营的铁路。外国工程师放言，中国能修京张铁路的工程师还没出生呢。就在这一年，詹天佑作为总设计师，设计建造了中国人自主建造的第一条铁路——京张铁路。从美国耶鲁大学留学归来的詹天佑，将南美伐木所用的人字形铁路首次运用在干线铁路上，通过延长距离，顺利通过了百年京张铁路关沟段33%的大坡度，从而将原本需要开挖1800多米的八达岭隧道缩短为1091米。就算这样，它仍然是当时世界排名前10的长隧道。詹天佑还开创了大长隧道新的施工工法——竖井法。这种方法可以在地下同时展开多个工作面，大大提高施工效率，并且部分竖井建成后被用作通风廊道，解决了当时蒸汽机车通过隧道时的排气问题。这种创新被称为长隧短打，至今仍然是中国铁路建设的王牌工法。我国地大物博，而于一路之功必须借重外人，引以为耻。京张铁路1909年建成后，轰动中外，极大地增强了中国人民的自尊心和自信心。詹天佑先生被视作中国铁路建设的祖师爷。詹天佑在我们心目当中是几个角色，第一个是祖师爷，我们很多的技术都从他那儿传承下来的。第二个呢，是我们铁路人的一个精神图腾，因为詹天佑先生他身上体现出来的自强、创新、担当这些精神，时时刻刻鼓舞我们铁路人要把他以前的这些精神传承下来，要完成更多的任务。其实是他和他夫人一起的那个合葬在这儿，合葬在这儿，应该写詹天佑先生夫妇之名。京张高铁与京张铁路是同一个终点，同一条路径，但并非完全重合。面对350千米时速的高标准，高铁的选线原则就是越直越好。在原京张铁路最著名的人字形铁轨处，王宏宇和吕刚就采用了地下隧道直接穿过的方案。隧道要挖多深呢？隧道总设计师吕刚选点进行了钻探，在人字形铁轨处钻探的结果却让吕刚大吃一惊。其实开始我们是很期望它是一个平的岩石的底，那样我们隧道穿过去的时候会安全性会提高很多。但是那个地质钻探完了以后，他们给我们填了一个中断面，填了中断面就是确实是一个 V 字形的。这个冲沟底下原来是一个深切的冲沟，詹天佑先生修的时候他把它填上了。他们在这儿勘察的时候发现那个底下都基本都需要土和石的这个压石层，当时发现的时候很慌。当时看到这个以后，我们其实心里是就有了一个疙瘩。与原生岩石相比，由土和碎石构成的回填层对隧道修建来说意味着致命的危险，极易引发沉降事故。老京张铁路包括我们这个有代表性的人字线这一段，
也包括了我们的老的青龙桥车站，实际上都是我们国家级文物，在2013年列入了我们国家级文物保护名录的，所以在我们整个选线和车站设置的设计过程当中，如何来保护它，这也是我们一个首要前提。在保护好这个文物的前提之下，不能影响他们的安全，不能因为我京藏高铁的建设导致了我们老京藏铁路或青龙桥车站的破坏，这是不允许的。当时我和我们那个岳总，就我们这条线隧道的这个专车开玩笑说，哎呀，我说这个位置千万不能出问题啊，如果这个位置塌了，这个晚上这个詹六先生不会找咱俩谈谈吗？出于对国家文物保护的需要，穿过人字形铁轨的隧道最终被设计在距地表4米深的地下。这个点的高度确定了，那么高铁还有一个最大高差33%的要求，超过这个高差，时速350千米的高铁将无法保证安全运行。由此计算出，八达岭长城站如果设立在地下，那么将距地面垂直距离超过100米。如此深的大规模地下高铁站在世界上也没有先例。这时有人提出，在八达岭隧道尽头处设立地面站。修的时候，我们自己都要看，就是当年他画完线以后，我们自己再来看，因为我们隧道要选那个辅助坑道，就选斜井啊，就因为隧道长了，就得中间打斜井来修这个，就是加快工期嘛，修这个，所以我们自己要把它隧道两侧很宽的范围内的那个山沟啊都去看一遍。所以这个地方跑了五遍，周边的建构物怎么保护，我们都要看它跟我们隧道是怎么样一个平面关系，怎么样一个立面关系都要看。追求一个更好用的站，人民更满意的站，还是我追求一个更好做的站，我们自己做起来更方便的站。如果我们在这一片建设我们的地下站的话，整个车站的建设难度还有造价会降低很多。但是呢，从这儿到我们的长城的登城口要6公里多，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还要大量的接驳车，然后接驳车到了地方以后，我们的游客还得步行很长距离才能到我们的长城登城口，很不方便。那么所以我们当时想了，考虑了很久，仍然选择了我们现在在那个滚田沟下面建设我们现在的八达岭长城地下站的这个方案。高铁的建立本来就是为了方便群众出行，京张高铁一向都以人为本。对王宏宇来说，给人们带来麻烦的高铁站建了不如不建。难道真的要挑战这个世界级难度，建一座埋深百米的地下高铁站吗？因为说了，我们这个车站是前无古人的工程，大家以前都没有遇到过。那么对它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都还是一个问号。为了方便群众出行，王宏宇大胆地提出，将地下站建在滚天沟景区内，也就是长城脚下。旅客出了高铁站，步行2分钟就能到达景区入口。起初这个方案遭到专家的一致否定。当时很多文物专家提出来说，你这个穿越这个长城的时候，到底能不能保证长城的安全。第二个就是景区包括文物的这些专家说，你在这个滚田沟下面建设这么大规模的一个地下站，是不是能够保证这个施工和运营期间的安全。首先第一个，施工期间你会不会变形很大塌方了呀，那整个我这个滚田沟如果说塌了一个大坑，那这个不光是国内的影响，那个国际影响都很大，因为它是世界文化遗产，全世界就一个八达岭。八达岭地区的岩石叫花岗砸岩，它本体强度其实是比较高的，但是受剧烈而频繁的燕山运动影响，岩体结构出现了很多极其不稳定的断层，像千层饼一样，一段好的然后就会夹在一段差的，一段好的夹在一段差的，而且这个好的这个距离非常短，大概也就在50到100米之间，就是我们打的这个隧道每打50多米，就不到100米的时候就会遇到一个断层，或者遇到一个岩脉，或者遇到一个接力密集的密集带。所以说挖的时候呢，就是
老是遇到这个差的这个岩层，就会造成我们这个工法上频繁的变换。然后呢，挖到差的这个位置的时候，大型机械也都用不了，所以这个给我们带来了很大的这个问题。由于八达岭地区岩石硬度高而破碎，用盾构机挖掘容易卡顿，效率低，造价高，而且对环境破坏大，诸多因素导致新八达岭隧道没有使用盾构机的条件。隧道施工只剩下一种方法，矿山法，也就是爆破施工。